徛台湾看世界，来看香港反送中的抗争已经持续半年了。香港关注妇女性暴力协会最近透过问卷的统计，有67个受访者认为，家己伫反送中的期间，捌防性暴力来对待。为着要来督促着香港政府成立独立调查委员会等5大诉求，民间人权阵线搁号召民众行就街头，共有80万人参加这场的活动。不过香港的警察讲，无遐多，是183000人。手机电话拢拍开，民间人权阵线伫昨发起国际人权日游行，主办单位讲有80万人响应。警方表示讲，上济时有183000人，无论人数偌济，人民行上街路，呼吁香港政府要履行5大诉求。林鄭月娥應該盡快聽到我哋香港人嘅訴求，希望我哋嘅林鄭月娥係立即宣布成立獨立調查委員會。示威過程無像較早遮火爆，不過依然有警民的小衝突。警察民眾伫對面捌牙槍威脅，面對記者共款用胡椒仔水要求記者要退後。示威民眾比愛心代表和平集會，不過又發生破壞事件。香港高等法院門口出火，大樓外口被人噴發地已死。1點鐘後，終審法院同款有導火，將車門甲石條燒甲攏臭火焦。到底是什麼人放火？警方講是暴徒所做，因為現場有人質疑講是有人假示威者放火。律政司發聲明話，縱火屬於嚴重罪行，威脅社會大眾嘅生命財產，呼籲社會人士尊重法治。人潮差不多是昨暝10點左右就散去啊。不過香港政府若無正視民眾的5大訴求，反送中的抗爭恐驚無遐簡單就結束。